自拜登上任以来，就对中国打出多套组合拳。他曾表态，在其任内不寻求与中国对抗，但不允许中国超过美国，其霸权心态暴露无遗。在前不久，美国国会两党还发布了2021年战略竞争法案，美国将动员所有战略、经济和外交工具，全面抗衡中国，对抗愈演愈烈。对此，美国前国务卿基辛格再次发出警告。近日，美国 Vox 网站刊文称，拜登试图用经济计划抗衡中国。这几个月来，拜登总说中国吃了我们的午餐，并承诺其计划将使美国处于未来几年赢得与中国的全球竞争的位置。事实上，无论是经济、基建、军事、技术、航天等方面，拜登在谈论到这些领域时，总要提及中国，强调与中国竞争、对抗或遏制。而在中美竞争的舞台上，美国时常不是掀台子，就是喊人打群架，无论动用多卑鄙的手段都要赢。而从拜登这几个月的政策来看，是要在对抗中国这条路上一条道走到黑。对此，基辛格发出危险警告。据商业内幕近日报道，外界普遍认为中国到2028年将取代美国成为世界最大的经济体。基辛格认为，在对华关系上，美国和欧洲都应学会和中国共存。中美关系虽然恶化，但大体上在可控范围内。而在美国两党内也有共识，将中国看成是一个迅速崛起的敌人，并竭力对付它，避免其取代美国。不过他强调，几千年来不同历史时期，中国一直是一个大国，所以中国的复兴并不是令人惊讶。而美国呢，历史上首次遇到这样经济能力、处理国际事务具有强大历史技巧的国家，很多人会想到苏联，但当年苏联军事实力比美国弱，经济领域更没得比。中国不是苏联，基辛格反对讨伐中国，但赞同建立一个共同的战略理解机制。在这件事上，德国总理默克尔倒是给拜登上了最后一课。在近日，即将于9月卸任的默克尔最后一次参加中德政府磋商。在这次对话中，默克尔表示，在双方外交、经贸、社会、应对气候变化等领域合作达到广度和深度，希望该机制能一直延续。着重提到中欧投资协定，并强调德中是全方位战略伙伴。在欧洲，像默克尔这样的明白人不多了，并不是一味跟着美国搞对抗，而是寻找合作共存的机会，因为这是历史潮流的趋势，逆潮流必将被历史的车轮碾压。近日，印度陆军参谋长纳拉瓦内到访列城，视察了印度的作战准备情况。据印度军方发表的声明中显示，纳拉瓦内将军在视察期间与部队进行了互动，称赞士兵们在如此恶劣的海拔、地形以及天气条件下，仍然能够保持坚定和高昂的士气。自2月份起，中印双方达成共识，从边境地区撤军以来，这是纳拉瓦内首次访问列城。对于纳拉瓦内的此次访问，印度陆军前北部军区司令表示，尽管当前印度疫情崩盘，情况非常严重，但是印度军方仍然需要做好准备，应对来自外部的威胁。表面上这句话并没有什么奇怪之处，但印度陆军参谋长早不问，偏偏在印度疫情陷入极大的危机后重返边境地带，此举非常可疑。眼下印度疫情越发严重，国内医疗资源全部透支，大量印度民众感染病毒却得不到救助，只能等死。在这种情况下，印度陆军参谋长却访问列城，甚至审查了印度陆军在列城一地带的地面作战计划，提振印度士兵的士气。可见莫迪政府如今不仅没有把精力放在防控疫情上，反而在向中国释放危险信号。可见印度自始至终没有放弃过大国梦。话说回来，面对印度的举动，我国人并不意外。虽说此前中印双方在边境前线地区撤军了，但这并不代表印度是真心想要与我国和解。据悉，中印两军在班公湖进行了脱离接触，可在另外3个边境地区却仍然处于对峙的状态。印度之所以此前选择与中国达成撤军的共识，是为了以退为进。倘若一味的释放强硬态度，将很容易惹怒中国。当局势得到了缓和，那么印度又可以重新与中国作对了。选择在疫情崩盘之际搞出新的动作，很可能有转移国内危机的嫌疑，但该原因只是其中之一。事实上，印度高层早在不久前就已经和日本大肆炒作中国威胁了。在与日本首相的通话中，宣称中国在南海、东海等多个地区的军事活动是所谓的军事扩张的信号。显然，印度预谋重新叫嚣中国，不是受了疫情的刺激，而是蓄谋已久的。与日本联合叫板，就是在为攻击中国找一个合理的借口，想逼中国打仗。
对此，中国直接摊牌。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此前明确表示，中印双方仍然通过军事渠道和外交渠道保持密切的沟通，敦促印度方面恪守相关协议以及共识，希望印度方面能够以实际行动维护边境地区和平安宁。倘若印度继续存在不切实际的大国梦，不管是对印度民众还是中国都是非常危险的，而未来印度也必定会为此付出代价。据环球网的消息称，针对达顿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的与中国大陆就台海问题发生冲突的可能性不可低估，澳大利亚将会与该地区的盟友一道努力维护和平这一发言。为此，中方发言人汪文斌明确回应说，台海问题牵涉到中国的核心利益，不能也不会让任何外部势力干涉，中国必须统一，而且必然统一。有一说一，澳大利亚在大洋洲独占一州，如果他不干预国际局势，安心偏安逸于过自己的小日子，那其实是非常舒服的。但澳大利亚某些人偏不，非要派人干预台海局势，甚至还表露出澳军已做好插手台海准备这一态度，这就导致了其出口支柱产业已经经历了中国的数轮制裁，以至于许多澳大利亚民众的收入直线下降。即使在欧美国家的帮助下消费了一部分商品，但与中国这个超级市场相比，那还是远远不够的。而且澳大利亚对外贸易的支柱产业葡萄酒行业也因为与欧美本地市场发生冲突，导致根本无法销售。所以有不少分析人士认为，当下澳大利亚介入台海问题其实也有向中方施压的味道。自从中澳关系陷入僵局后，双边贸易关系除铁矿石外，全部领域都受到了严重的冲击。澳对华贸易商品的贸易额几乎下跌超过40%，其中最严重的当属澳洲的煤炭，这一能源对中国的出口量下降了83%，而红酒领域也几乎被踢出了中国市场。尽管部分澳大利亚人非常焦虑，希望政府能够改善对华关系，甚至于澳大利亚媒体也终于认清，声称即使澳军要武力干涉台海，但这吓唬不了中国。不过媒体终归是媒体，无法影响国家的决策，所以总的来说，澳方还是很强硬的，说什么不能牺牲澳大利亚的价值来讨好中国，甚至反咬中国欺压霸凌贸易伙伴。澳方驻华大使还抨击中国是不可信赖的贸易伙伴。不得不说，澳大利亚人不愧是流浪犯们的后代。那么既然如此了，中国就应该像金一南将军所说的那样，直接上拳头警告，解放军会让他们印象深刻的，只有让他们付出足够的代价，才能让他们停止对中国的挑衅。